我来念歌咯。昔时贤文花女谆谆，故事拄啊讲到廖添丁红龟来到德山地。这个土地过去上侪人讲的话，你还会记得偌济？车行到伊就暗暝伊就丢，哎哟崩空啦！礼拜日温强你来去搞啊过年啊！哪有？好牛逼，好牛逼，我不来去。麻婆汤啊，米糕、凉面、臭豆腐、大肠面线、八宝酥、心汤、鸡肉饭、萝卜饭、面。泡一杯咖啡，兄一个茶，医疗也来坐。讲戏出烧交杯，甲历史约会，找找故乡的爸母话。暖暖站门客，咱的故事探万地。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站门客电台制作，公司主持。饭面烧鸡肚看连汤，牛肉面、肉粽、肉丸，真好食。欢迎空中好朋友收听今仔日暖暖专门客节目。伫传统社会，翁仔某冤家是人斗的家内事，外口人袂插入，所以只好用“惊某大丈夫，拍某猪狗牛”这句话来对查甫人做道德劝说，嘛加减安慰受害查某人。总是即马家暴的查甫人会受到法律的制裁。拍某这种代志，伫咱即阵的民主时代已经加足少啊。所以翻头来看这篇故事的时，一方面庆幸咱的国家进步，某毋免搁再惊互翁拍；另外一方面，咱嘛会当知觉到一个道理，来实现咱台湾真正的公平正义。是啥物款的道理呢？请你来收听咱今仔日的单元小说广播剧拍。这个拍是一个真严重的家暴，这家暴我想伫台湾有啦，但是真侪拢暗藏起来吼，咱无迄个习惯讲出来吼。啊，伫外国当然嘛真侪啦，啊，这大概甲啉酒跋筊拢有关系。会当严重到啥物程度？这是这个拍内底有咧描写。讲到这个拍，有大拍、小拍。有用锤仔拍，凊彩用手拍，有罕罕一时啊拍，有三不五时拍，种种无共的拍法。若是阮厝边迄个阿辉，大家拢知影，大拍小拍，不管时都咧拍，就是安尼，真正正力啦。哎呦！干，甲恁要假笑！啊！白目！干！阿辉过来要2冬，头啊迄个月无拍，用骂的尔。过来差不多逐礼拜拍，有时拍2、3摆。大声是安怎拍起事的，大概无人知影，连阿辉家己嘛袂记得。量情是迄时阿辉拄过来无偌久，逐项青手，迄鹅仔大只。三袂好势的关系。拍这篇底片的小说呢，其实是在讲台湾传统的社会女性受到翁婿的这种家庭暴力，
身躯顶的即种伤害吼，即个拍啊，所以伫内底就有讲着拍有大拍、细拍，用锤仔拍凊彩用手拍，三不五时拍，憨憨仔拍，无共款的拍，但是咱知影拍就是一种对人的伤害，对人的尊严的损害。但因翁勇啊，伫三角桶卖牛肉也5-6冬啊。迄阿勇牛肉煎个软，青个油，咱遮人人学老，上界时行。就是阿飞过来了后，大只牛伊咧杀，问题出伫遮，有熟悉人客甲勇啊讲：你这牛肉即马有较老。勇啊上惊人嫌伊的肉，应讲。敢有影都共款遐的牛。点点念一块来报。哎哟，真是电工加无吧？半拍火轮的，转来厝掠伊某就骂。西人呢，连一个牛肉都袂晓杀。阿辉惊勇啊恶，无应伊。勇啊又搁骂。干，读高中的有较早。有人讲。就是勇啊，家己无读册，怨倒因某读国中，条弟哥要甲伊骗受恁弟啦。这我看嘛无拄是，不过阿辉虽然有读国中，步兵伫厝内毋捌三家子啊，灶骹的代志较含慢受影，所以家己知影，点点无应声，记在勇啊学骂歹喙。当人咧讲的即个拍，足好用，拍算拍无去即款来拍足济我甲你拍，迄嘛算拍。有人讲，就是勇啊，家己无读册，怨倒因某读国中，条弟哥要甲伊骗上零弟。若挑工挑地狗啦，挑故意啦，挑意狗啦，挑意啦，咱的变化足济，这拢是华语讲做故意。有人讲挑地的，有人讲挑地共拍，牛肉煎搁软，牛肉煎搁软。若讲到牛肉，大家拢想着面用打猫的牛肉。海口人讲鸭肉，迄个牛肉煎，即个煎像讲煎姜啦，即个囡仔也真煎，即个煎本来是幼嫩真幼，真袂，伊倒边就是粗，所以讲煎姜啦，即个人真煎啦，即个囡仔真煎啦，即款的煎，煎鸡无巴肠。煎鸡煎鸟无巴肠，煎鸡无巴肠，共款。迄细只粉鸟讲做煎就是又搁细。古在用核酒掺，核，这个核就是咱讲化喝啦，华语变做喝，华语嘛有喝道较早大官出门，臭出大头前画刀、核刀就是话声讲，闪，话来半变成个秘雷桥骹，所以这个核是文读音，就是好，华语的好啦，好道的好，文读音号做核，白话音号做话。萧兄，过来人客甲勇啊讲，你的鹅哪也啥无色？哪有影？都共遐的火咧撒。甲看，真是迄把红花，火水洒无透。西因尔，这个查某。答辩一把火放咧倒，转来厝入门就骂。干，西人呢，甲恁要顶生地活。一块牛肉就甲啃去。叫你莫撒老，你就甲撒互无色。拄迄肉牵着阿辉的面，
阿辉毋敢应声，也毋敢走，徛遐记在伊店。干，甲恁爸带笑。等候伊点煞，头刺刺，跍落去捡鹅肉，喙内才细声应讲：明仔载才杀较熟咧。用半骹鹅肉啃了，一百火咬袂消，听伊应话，醒来出手就拍。赛林呢？剩一个阿辉偏伫涂骹，鹅肉车甲规身躯。明仔载，人客就走了啦。鹅肉衫来对阿辉的喙直直尖。你会带笑，甲恁爸食看卖咧，食，你食，甲我食，白目。伫这篇小说讲到这个阿辉，伊过来用啊的时阵呢，用啊是伫卖鹅肉的这个鹅嘛有人讲野肉，鹅肉拢有无想到这个用啊会甲阿辉来拍因为伊是斗相共用啊伫卖鹅肉。在杀这个鹅肉的时阵呢，有的时阵就杀甲较老，也是讲杀甲无熟所以伫内底就有两个阶段第一阶咧就是用啊卖鹅肉，即个人客甲用啊嫌讲你这鹅肉有较老，所以咧用啊转去就甲阿辉拍就讲阿辉读到国中嘛无较早，因为迄鹅肉拢杀甲伤老所以伫遮伊就讲到另外一个问题伊讲有人讲就是用啊家己无读册，阮都因某读国中，挑故意要甲骗受所以伫遮嘛讲到伫家庭内底男性的即种可能伊认为伊的尊严受到影响所以伊嘛对女性有一种的行动顶面的暴力。打饼啊，一百火放咧倒，入门就吗？这个打饼我就介绍一下。我饼无安尼讲，我饼这个打饼这个打有时阵无一定是金卖，无一定是现金，即阵有当时是话母，有人要讲话进前拢会先讲打者，才讲后壁的话。打就是有引起注意打我要讲话打你就听迄个打引起注意的意思啦。像讲打饼泉州人因讲我饼饼有迄个害嘛无一定真正害是那像无啥顺迄个感觉打饼我饼我饼搁较海口腔讲我饼就是咧着惊，也是咧感觉真水真好诶时发出来的声所以我饼还是我饼还是打饼这拢无一定是歹。使恁呢甲恁爸顶死顶活有人讲话是拢会安尼讲使恁呢有人讲使恁娘有诶搁讲较粗诶，讲干恁娘有诶干讲到尾迄像我去海口海口人要讲话进前先干一个干他安尼到尾感觉歹势伊就讲看他安尼小变音啦使恁呢使恁娘拢是两错的意思其实无一定是恁娘，当然那像英语会讲 funk。这个以后都用拍，无用骂，有时小拍，有时大拍，有时有代志拍，有时无代志拍。用拍了招魂顺手，阿辉嘛互拍惯势去。不哩个有时拍了厉害，人实在艰苦未堪折，就走转去找老母救场。老母讲：
较嫩咧，查甫人拢安尼啦。看查某囝遐啊一望青一望红，一蕊碰一蕊蜡，心内毋甘骂讲：你太遮戆，人若拍，毋着踢较高咧，骹手互伊拍。啊，着双手摸头壳，身躯后一球，学互查某囝看，甲伊教。这阿辉从细汉老母互老爸拍，也毋是毋捌看过。林北怎我的死啊！莫拍啦，我唔敢啦，莫啦！大声关伫房间内底拍，阿辉甲阿姐看袂到，听老母伫房间内大声哀，叫毋敢。两人伫房间外，敢若会晓惊，对人哀，咩咩哭。迄日拍甲房间门弄破，才看到老母咧互拍，拍甲衫拆拆破。迄老母双手头壳摸咧，身躯揪做一球，跪伫涂骹叫毋敢。莫拍啦，我唔敢啦！阿辉甲阿姐赶去为老母伸山接拍。恁两姊妹啊，是咧拖尾兄呢？哈！干！靠！欠拍！干！过来见阿老爸拍人，房间门毋免关。阿辉甲阿丽毋敢挖去喂，也毋敢伫遐哭，拢走去味。两个姐妹仔揽做伙，学老母头壳摸咧惊。第二段就讲到，这个人客，佮再甲用反映讲，你的这个鹅肉咧吼，有血水吼，洒无透吼所以这个用足受气，转去佮拍这个阿辉吼，而且佮用迄个肉甲啃吼，实在是伫这个过程中吼，互人感觉真艰苦心吼，因为咧这个阿辉转去问伊的阿母吼，因为伊互用拍但是咧，伊就一直想着阿母，其实。伫因细汉成长的过程，阿母嘛是互阿爸拍所以阿母亲像是甲即种毋对的代志，甲伊变做是理所当然，就甲即个阿辉讲，较软的、较忍耐的查甫人拢安尼啦。嘛会甲讲你莫遐尼戆，人若是甲你拍咧你的头壳就甲摸咧顾好，骹手互伊拍甚至教伊安怎互人拍的时阵，你会使安怎保护你家己毋是去谴责迄个拍的行为。因老母互老爸拍甲关心，煞毋知影讲互人拍是毋对，将即种心理来教互伊的查某囝，讲你互人拍。就爱面少皮冚咧，安尼讲着才袂着伤啥货，无想着讲去反抗，安怎抵抗啥货呢？就变做讲受害者，变做认为讲这毋是受害，安尼即款的情形是安怎会到即个程度？我想上主要是因为伫即个家庭以外无社会支持的方法。就是讲，你拍你若走出去，走转去你后头厝，可能你后头厝就讲查某人较软的啦，查甫人啉酒拍人足常的代志，你就有囡仔，你毋好个小软的，软甲囡仔大汉啥货，即款的想法啦。社会上嘛无制度，讲伊会使去社会福利诶即个所在去要求帮助啥。即摆台湾可能有我是毋知，我向是是无安尼啦。所以因为安尼家暴即个代志袂当解决。阿辉听老母吩咐，头壳摸咧，身躯记在伊拍，结果拍甲骹手乌青甲血，出门穿长裤长衫，暗咧无人看。一回手底拍入去，一手肿歪歪。隔壁陈太太看到，问讲。哎哟，阿辉，
啊，你是发生什么代志？手真干呢？阿辉凊彩应讲，啊，都无说哩，跋着落来。陈太太伊伫国中咧教册，目睭内一款拍某的代志，也毋是毋捌。家婆就甲伊讲：你知影，即马查甫人拍某，若是去报警察，法律会制裁。阿辉听讲报警察，惊一条，紧应讲：毋通报，毋通报啦！若去报吼，我会互拍死。陈太太替伊不平。恁用啊下个所腰，三高兼无尾，比你较细汉，你是咧惊啥？即马若搁拍，做你甲伊混，我带你去学空手道。阿辉也惊，你都毋知影伊偌恶咧，偌恶，煞袂甲恶倒转去。阿辉也摇头讲：伊若莫甲咱拍就好啊，咱搁要拍伊。想想咧，问陈太太讲：恁翁若拍你，你敢罔有咧回手？陈太太起爱笑。阮翁拍我，倒毋是甲因讲啊少大哥。阿辉才知影，世间也有人因翁毋拍某的，也有人因某毋免互翁拍的。伫遮诶，咱就会当看到讲，第一是传统诶台湾社会，因为受到汉文化影响，所以其实就是一个男尊女卑诶即种诶传统诶社会。所以因为女性因无地位，伫社会甲家庭拢无受到重视，所以变做古早即个翁婿拍。女性为着要生存，嘛将安尼诶行为合理化。比如讲内底阿辉诶阿母。阿辉诶阿母就讲，查甫人啉酒歹性癖拢会啦，即种亲像是咧合理化即种拍人诶行为，即种变做无形中内化伫咱诶价值观诶内底。无论是男性、女性，拢认为女性就是应该互人拍，男性就是会当甲人拍。即种诶价值观其实无形中拢是伫咱诶社会内底。我嘛印象中伫我诶阿嬷，我常常有时阵听阿嬷讲倒一家人照三顿在推广拍，我去问阿嬷讲啥物意思？伊讲就早嘛拍，中昼嘛拍，暗时嘛拍阮阿嬷因是家己泡煮牛打湾遐人，是一个足庄脚诶所在，所以我细汉嘛会常常听着阿嬷讲遐诶庄头诶女性互人拍，我阿公就常嘛会拍阿嬷虽然我无看过，但是捌听过，所以就像伫咱诶身躯边，即种行为变做是一种理所当然诶但咱讲翁仔某冤家，囝嘛是爱蒙生。阿辉有心了后，烦恼巴肚内婴仔会拍伤着，转去问老母，老母教伊讲：较早阿母有恁诶时，腹肚下囡仔衫裤拢穿双沿。佮讲：你厝里若是有棍锤拢甲收起来。阿辉转去厝，衫裤双沿穿厚厚，腹肚垫围巾厝连棍锤拢藏起来，又搁惊用要拍，临时三无面乌白骨，另外穿一支草边的扫帚头，放大壁边，通互伊用。安尼准备好势，搁袂放心，去请教对面张太太，问伊讲：你有新诶时，穿安尼敢有够？张太太无了解阿辉的意思，笑讲：哎哟，你真是毋捌生过囝，安尼会热死啦！摸阿辉的腹肚，讲：这婴伫腹肚内小忽忽，袂去忍着啦。才知影张太太有身的时，无项围巾也无穿厚衫，因翁毋捌甲拍，半信毋信。厝边隔壁，逐个太太拢去探听，结果拢无人穿厚衫、下巾咱遮4箍链长，倒是敢若伊一个。即时才明白知顿，毋是像老母讲的，查甫人拢安尼。明明阿母甲伊教毋着，
愈想愈毋愿。即时才明白在等这个词真少听到吼。啊，这个在等若讲较详细是讲在等经，这个经甲头的经在等经，迄人毋知影通等经，迄等经就是会当转世，会晓转世，会晓变巧。所以讲伫遮在等，其实搁较简单的讲法，会晓降误回头。迄日勇啊，搁拍人，阿辉勇敢走，转去找老母，甲老母讲：我毋转去啊！老母劝伊讲：咱查某人为着囝较忍咧，查甫人拢安尼啦。阿辉雄雄明白，心内叫讲：阿母啊，你就是咧讲你家己，为着阮姊妹啊，忍一世人。勇啊，等阿辉无转去，放掉讲：若讲毋转来吼，恁爸要拍好死啦！过来哈袂行，用高正的。我就怎？我袂阁拍人，我若阁拍，互你讲好死。阿辉袂堪即老母苦劝，勇啊高正，包乎款的，搁转去。真是无拍也无骂，平安正礼拜。迄日暗，勇啊啉酒，袂记即雷公讲好死，嘛是搁拍人。干，假笑，欠拍。拳头母真甲鼻仔歪高，喙青喘。阿辉透眉走，老母搁甲劝。查甫人啉酒歹性癖，拢会啦。即回阿辉下决心，记在老母高正也毋转去，甲老母讲：我若生一个查某囝，搁学像我安尼惯死互人拍，着害。拜托做老师的陈太太斗3工，去法院告李延。伫遮会写着李延即个词嘛，互我感觉真好，因为咱台语受着华语的影响，即马一般拢讲离婚吼。但是伫内底单类的台语的伊的珍贵的所在，就是伊会甲原本台湾人的开口的讲法写落来。比如讲离延吼，离延其实是比离婚搁较水的讲法吼，因为咱知影伫北部社会的时阵男性甲女性做伙就是牵手，若是无要做伙就是放手。离缘嘛是安尼，亲像甲即个缘分吼，离吼，离开吼，所以比即种法律上讲的即种离婚吼，我感觉离缘的意思是有较好吼。半冬过了，勇啊顶个船，就是咱菜市仔迄个大布啊。听讲是死翁的，即个大布啊，人大身，生做高强佮粗朴，真是大丈夫气概。若是徛伫低点，站骨剁猪肉，袂输浩博风台扫过海，连查甫人嘛羡伊。勇啊，就是穿即款的布啊，当夜着暗时卖鹅，早时菜市仔斗剁肉，哪有布啊迄个办？所以不时互人骂，互人养。迄大布啊，手拎一支太猪仔刀，乒乒乓乓斩猪剁肉。用哪会敢应一声？头刺刺记在伊学。无路用的卡笑，骹手慢蹲，你较莫甲恁爸缀笑哈。所以终归迄日，用互人拍，无人想意外，拢讲知咧啦。这个大布啊人大仙生做高强，佮粗朴，真是大丈夫气概。这个大布啊人大仙，单于先生伊是写新鲜的鲜，其实身体的身，白话音就是仙，一仙翁啊，一仙翁啊，就一仙翁啊，所以这个仙身体的身会当做仙，真侪人毋知。像讲我无咧甲你信，嘛人讲我无咧甲你献，我无咧献道，我无咧甲你献。
我毋信你，无影无食，我毋信。即款诶信甲善，信甲善拢是文笔诶关系。高强后壁佫会当斗大汉，若高强大汉，这大汉就毋是囡仔大汉哦，这个就是身材真弱这高强大汉。啥高强？高强就是高阳诶高啦，佫长底长啦，高兴你着高兴，高兴讲做高兴。其实高字敢若有高甲高诶音，若长就是长短诶长，伊敢若有几个音，长、中、短、中、长、中，拢是甲用诶韵，无长诶韵啦。咱知影即个早期歌戏诶发展，会请京戏，咱台湾讲大戏，大戏诶先呢来教，大戏诶先来教诶时，就高长大汉所以去互迄个华语诶长度去才变做强，就叫强戏啊。即款拗过诶即款诶，咱讲叫做官话赞啊。伫台语内底有一寡官话赞，学官话学无成诶，佫无咧讲台语诶，无讲台语正版诶台语。即款诶音伫社会拢普遍咧流行，因为歌戏影响太大。歌戏讲诶，大家就对咧讲。其实厝边头尾，大家拢有看到，用为厝内装出来，巷仔底一领裤绕绕直直走。莫啦，莫搁拍啦！大半手里举一支扫帚头，伫后壁喐，哪样？毋信恁爸讲你袂惊，搁走，等下你就知死。人讲做人好事有好报，其实无拄拄。若是讲歹事有歹报，这我想是要靠实在。这篇拍是咧讲家暴啦家暴，讲某互翁拍呢。这个女主角因翁是卖牛肉的，就会拍某。结果就是这个女主角因老母拢嘛是互因老爸拍，所以自细汉互拍惯势。即马嫁翁搁互拍，毋过后来人伊有互教会晓啦就是讲隔壁某某太太就甲伊教讲，你毋免互欺负你会使报警察告离言等等。后来有离言啦即个卖牛肉的去娶即个地点的查某，结果后来互倒拍这就叫报应人讲恶马恶人骑，勇较早拢拍有伊拍算的，照三两拍，离言了结果安怎会知？伊搁娶一个死翁的查某，叫做大布这大布伊是咧早市卖猪肉。伊的汉草比勇搁较好，嘛平勇搁较歹。咱来看，勇较早拍某，即阵搁娶一个说换伊，互因某拍，刷出来即阵，咱来看陈瑞安怎描写勇互人拍的即个情形。厝边头尾，大家拢有看到，勇为厝内装出来，巷仔底一领裤，绕绕直直走。大步手里举一支扫帚头伫后面喐，看有害无害？这就是人讲做歹代有歹报啦。最后伫即篇小说内底，伊毋是一个悲剧因为后来阿辉实在是挡袂牢所以后来咧阿辉伊就去法院告离言，就甲勇离言所以勇后来就带即个因菜市仔的另外一个
叫做大步啊，这个大步啊是一个足勇敢的足大身的，生做这个高强大汉，佮真粗勇的有这个大丈夫的这种气魄的这种女性所以呢，就换伊拍勇啊所以小说的最后就是勇啊，规日拢互人拍这是拢无人想会到的所以等到单雷伫这个小说的最后将这个男性就是翁拍某甲伊敲死甲伊倒扁，变做这个某拍翁变做勇啊，互人拍当然这个结局是一个真趣味感觉拍人的最后互人拍，互咱感觉真趣味。总是伫这个过程当中，互咱去思考，咱敢是伫无形中会甲传统的一寡价值观、传统的观念，甲伊内化，变做咱认为理所当然的。单位甲写真趣味，真深色，敢若真好笑。其实就是咧写家暴啦这翁仔某做伙，若毋是用疼伫做伙，是用拍伫做伙。讲或者床头拍，床尾和，哪像真惯势安尼？这是不应该啦无什么人应该拍什么人，也是什么人应该互什么人拍。人做伙就不应该，无管是用言语也好，还是用行为也好，去欺负另外一个人特别是翁仔某所以单雷这篇小说嘛是咧讲破这个翁仔某做伙无应该用这种方式来霸凌对方，伊用笑亏、深色、好笑的方式来写，互咱其实会感觉愈沉重啦。有诶时阵，咱会认为讲华语是理所当然的，因为学校拢安尼教，也是老师讲诶一寡代志是理所当然的，课本讲诶拢是正确诶。有诶时阵，咱嘛爱伫即篇文章内底，互咱去学习着。咱来跳脱阿辉甲伊诶阿母诶迄种传统诶价值观，认为家庭诶暴力是合理诶。咱伫无形中有诶时阵嘛会吞忍忍耐，认为咱受到安尼诶对待是无要紧诶，还是台湾人受到安尼是无要紧诶。亲像会甲即种暴力诶行为会甲伊合理化，这嘛是咱伫现处时诶社会，虽然即嘛已经真少袂当讲无，但是应该真少，阁有翁会拍某诶即种诶情形但是伫即个社会，抑阁有其他形式诶暴力，伫咱诶周围亲像中国逐工三不五时，就是来无人机，就来甲咱恐吓三不五时，就来甲咱警告咱亲像嘛甲即种暴力诶行为变做是惯势咱亲像已经固在伊去感觉中国就逐工来甲咱恐吓咱安尼久来咱变做会甲即种诶行为合理化，所以这嘛是咱伫现代社会，特别是现处时诶台湾，面对一个国际上重要诶即个危险诶时阵，咱嘛是爱随时足警醒诶代志。暖暖十门溪。咱的台语文学广播剧是根据单雷先生的第一篇小说来编作。小说的原作读起来是甚么款的滋味呢？这部说落去，咱会邀请老台语随时的台语声单雷台语文学读册会读册班来分享因读小说原作的感想。大家平安，我是读册班Gina，要来分享拍读煞感想。咱这个人无法度面对家己的有限，总是替上疼惜伊的人来出气，用拍人来暗藏家己无能力处理代志的事实。有能力的人免起脚动手，颠倒甲人好好参详，注心听别人的看法，温柔表达家己的想法，互相敲切，找出上理想的处理办法，会晓面对问题的正确态度。毋但会顾得情，同时
嘛会顾得你，追求双方拢好的结局。歹人大部分是好人生出来的，可怜的人定着有伊堪解、十好兼六好的所在。若要互人甲咱尊崇，咱大先着爱尊重家己，毋通互人甲咱当做肉点，载人糟蹋、拍佚佗。咱毋是出世来互人出气的，愈低自尊，愈无尊严，人愈会软土深骨。会当保护家己的，就是咱家己的自尊觉醒。珍珠毋通摕来饲猪，咱的好，值得互人疼、互人惜、互人尊重。是远远的故乡，30年陪鸟在流浪，故乡啊，我的故乡，闻着是香香的花味，风吹是静静的故乡，一两丛莲雾在开花，故乡啊，我的故乡，踏着是青青的土地，希望是永远的故乡。每一遍心内在叫你，故乡，我永远的故乡。